以这题生于次联立方程式来讲的话，由我们上一个部分的解释得到了一个结论，已经知道它相当，我们已经先知道了这个生于次联立方程式这个地方是有无限多组解，请问 A 是谁？我想我们就直接就去进行了，所以我们在接得到的唯一的结果就是你的 delta 必定是零，绝对不会是不等于零，因为不等于零一定有一组解。那等于零的话会有两个可能性，一个是无限多组解，一个是无解。那至于是什么呢，我们就不管它，但至少的是我可以确定你已经跟我讲这个三元次联立方程式有无限多组解，那么我可以保证的就是它的 delta 必定是零。好，那再来我们就剩下的就是做简单的计算，只要细心不要错就好了，所以这边我们就把它写下去，所以这边有 12A， 好，这边是负一三二，再来是负二一负一，好，再来我们就来做计算，好，一样左上右下都是正的，所以一乘三乘负一，这边写负三，加上这两个呢，去乘上这一个，好，两个绕过来到这一个，所以二二得四，四二得八，加上负八，好，再加上呢这个负一乘一，再乘上这个 a， 所以会得到负 a， 所以加上负 a， 好，剩下呢是减的部分。减的部分就是从这边绕上去，好，减掉谁呢 ？a 乘三，好，这个是三的部分 ，a 乘三乘负二是负六 a， 好，这避免错误，所以我们先做一个括号的部分，再来再把它乘过来，负一乘二再乘负一，好，负一乘负一，负负得正，负负得正再乘二就是二，那我们要先写一个减掉一个二的部分，好，再减掉谁呢？减掉这两个，好，这两个相乘，一乘二乘一。好，那一乘二乘一的话就是二的部分。好，那这个部分的结果一定要等于零。好，那我们就开始做计算。负三减掉负八是负十一。好，所以这边就做负十一减掉 a， 负负得正加上六 a， 减掉二再减掉二呢就是减掉四会等于零。好，再来负 a 加上六 a 呢是一个五 a 的部分。那负十一减掉四是负十五。负十五从左边移到右边变成十五，那么 a 就等于多少呢？三。我想这一题的答案就是这么的简单。各位同学不妨好好的练习一下，加油。